还没有在网上做过这个。那折合起来呗，都是手的，不要卡了。1点吧，挺好的。对。3块4块。所以我这条问题它是有没有？Ice House Street， 下一站是石场街。下一站係銀行街 ，The next stop is Bank Street。下一站是银行街。好高级啊！下一站係美利道 ，The next stop is Murray Road。下一站是美利道。真的很社长。